胖哥又在煮羊肉。哎，对，这下最后一锅了。今天这是第几锅？这第3锅了。哇，这第3锅下锅了，哇，全都是大块的羊肉。咱现在这个羊肉多少钱一斤？熟的啊，熟的80。哦，还是80是吧？对，还是80。哇，卖这么便宜，用绵羊吗？咱家？不用绵。像咱这一锅羊肉要煮多久？蒸的话，正常的话40多分钟，不到50分钟就熟。哦，40、50分钟就。哎，对对对。胖哥，我发现咱这个锅里面这么白，会不会加什么东西了？就是水、羊骨头、羊肉，哎，熬出来就在那。大哥，这个面相都很实在，绝对不会撒谎啊。像咱平时熬这个羊肉汤有什么秘诀吗？你只要是山羊，熬出来汤就白的。哦，只要山羊就是清水煮，对对对，它都会白。对对对，大火熬制。平常就喜欢这种大吉上的回锅羊肉汤，大口吃肉的感觉特别爽。胖哥，咱家这个煮好的羊肉能凉拌不？可以啊，来个半斤。咱明天干什么节？明天干飞县大吉。哦，明天是飞县大吉。对对对，明天飞县。哦，那行，你赶快帮我弄吧，我都饿了。好好好。胖哥，今天这是收拾下边吗？哎，老骨头就熟了。我看今天煮这么一大锅都卖完了。哎，基本上还剩几点了就还。就剩一点了。哎，剩一点了。今天咱卖几个羊？今天4个还是？哦，就是雷打不动，每天4个羊。基本上就是一天就是4个羊多的，咱也干不过来。那你等会儿还剩一点，给我烧一个51碗的。你喝了50的？哎，那能喝完？你别看我人瘦，我能装饭。那行那行。平时要是外地的粉丝们想来喝你的羊肉汤，你都干几个鸡啊？我干3个，然后农历27，然后干的是太极，38干的是飞县鸡，49干的是刘庄鸡。哦，你介绍的还怪清楚嘞。哎呦，胖哥今天开始老骨头下边了。哎，你赶紧把我的一份安排了。我先给你说。好。哎呀，这个大锅羊肉汤就是好喝。音乐走。我愿醉在人间，做个2两仙，相思你每天2两天。哎，玩完了吗？哎，玩完了，你喝了呀？啊，有啥吃的没有？有啊，都没吃，咱还看吃的吗？你来点特色的。来这看啥的？对，来山东对吧？你吃点特色的东西。咱这边就羊汤的，我跟你说，有啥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羊眼。羊眼？哎，对。羊眼配什么的？长的羊蛋不是吗？这个大锅吃了之后啊，这个羊眼弄上2个羊蛋，行，这不嘎嘎一嘎吃？4个羊眼，2个羊蛋，再2个羊蛋不行吗？哇，这个可以啊，硬，是吧？来一份啊！啊，我给弄份。这个多少钱一斤？它跟羊肉一样钱。这个跟羊肉一样钱？哎，对。这个别人烧一份羊蛋都好几10啊。俺这边羊蛋、羊肉一个价格啊，就是山东大吉主打就是羊蛋多。哎，对，你看一盆都是羊蛋。咱这羊蛋啊，这是4块钱的，行，是吧？40，哎，这行吧？有名还让了4块。这是调味是吧？对，这里边是里边是冷汤。冷汤，这锅汤煮了多长时间？6点开始熬。哇，还得加点羊血。免费羊血再给。羊血都免费。对，然后羊血都免费，汤随便喝，随便喝就行。哎，行，喝不多1碗就行。主要吃羊蛋。你吃羊蛋呀？香菜不要，香菜不要是吧？吃香菜串味儿了就。好，来一份这个好。你看，40满一大碗，4个羊眼，2个羊蛋，哇，山东大吉啊！真的吃羊肉就得来山东啊。哎，好了，啊，再来点老汤。满一大碗，我爱吃啊。好了。